灵山一会万年灯，灵山一会万年灯，四八大愿照光明，四八大愿照光明，王禅老祖妙智胜，王禅老祖妙智胜，加持灌顶见太平，加持灌顶见太平，南无无量寿妙智胜王禅老祖，南无无量寿妙智胜王禅老祖。各位唯心贤士，各位十方善知识，甲午千秋双十谢天恩，消灾化解法会，坛上列祖列宗，诸祖灵，十方法界三界万灵众等，今日今时，甲午年十月十八日，是宇宙地球祝尊的地母祝尊的圣诞。我们心怀着感恩的心来感恩地母至尊的慈悲，容受我们大家从不同空界投胎转世到地球上来，在这里修行。若是没有这个地球，其他星球的人有的脖子很长 ET 不像人的法相不庄严，只有这个地球宇宙虚空是最宝贵的地球，四十八节二十四节气寥寥分明，是最适合我们每一位从天上界来世间投胎转世生存的一个地球。这个地球的星球非常宝贵，所以我们每个人都要做到地球的环境保护的天命，不要随便发动战争，不要随便发动各种的生化武器相互残害，这都是不对的。所以王禅老祖导驾慈航，就以易经风水和古圣贤人儒术道三家的思想智慧真理融为五宝，唯心圣教的五宝所以今天我们有幸居住在台湾，在这里有机会同聚一堂，用心会心来聊表我们内在心灵的感恩。所以老祖要我们要从宗教方面来修行，宗教是包容着世间的学术教育，
宗教有宗教的教育，学术有学术的教育方式，各有不同，但是真理都是一，都是要我们找我们，要我们找到心灵和谐的一盏明灯。啊，所以王禅老祖当下就传了这一部《唯心圣教安心真经》啊，作为世界和平的灯塔的原动力。所以唯心圣教是世界新兴宗教，也是中华民国台湾的新兴宗教，教义都是在指导我们每个人如何回归到原点，我们的本性灵性的世界，这是很重要的啊。所以唯心圣教安心真经是世界新兴宗教的法宝，也是世界和平灯塔的法宝，是我们保家啊平安事业顺利的法宝。总共唯心圣教安心真经有15个法宝的依据根源。那么我们上一节为各位讲解到安心真经是易经八卦宇宙真理，是扭转乾坤一气化三千两仪四象八卦五行啊，八个空间之间都有五种金木水火土五行之气相互的调和啊，也是人与人之间也都有五行五种气的相互调和。所以易经还开示了二五构经啊，这个从阳到阴，甲到乙，都有五行，金、水、木、火、土，五种元素。两者一阴一阳，两仪四象，八卦五行，每一个空间都是一样，有八卦五行在运行。也是一样，八卦五行在运行，也是要八卦五行。那金木水火土维系的绕的整个中间一个中心点，这成了一片光，这是原点。所以各位同修，有一次我问了一位科学家研究啊宇宙能的，我请教他说，请问这位专家，太阳里面有什么质量让它能发光百千万亿年也不灭掉，到
到底是哪一种元素哦，让它这个光一直发亮的。他就跟我说了里面有什么元素什么元素，我笑一笑，你这个博士名字名相白拿了啊。太阳是一个光团啊，它里面没有什么物质，它是一个能量。它的能量从哪里来？就从易经八卦，先天八卦，这整个太阳系里面星球与星球之间有五种气，它在运行的中间一个总能量，无形无相，没有物质的，是一片完全光明的光，所以它是永恒不灭的，用之不尽取之不尽的永恒的光。所以这一位科学家博士呢，他说你有从来得到资料没有啊？因为我有进去啊，我进去了，结果里面空无一物。所以在民国75年，我在京都从我的营往上冲，一直往大一个很大光团，原来就是太阳啊，一直进去，出来的时候我的脸都通红。师母说注意哦，你会高血压哦。我说高血压，他不知道我跑到太阳里面进去了。然后一转回来，所以那时候开始师父就会帮人灵疗啊，一些的哈，身体呢不好了，一刷下去，哎，奇怪，病就会好了。啊，这就是我们把太阳放到心中，然后进入心中，往里面穿，发现里面才没有啊什么的格勒伯啦，什么什么的都没有，一片空。啊，才悟到，哎呀，原来是星球与星球、星球、星球、星球之间，它引力、磁力相互接的摩擦出来一个中心点光团，是大能量。啊，所以各位同学们，这即是道。啊，道是不可言，道它的真理是永恒存在的。那么我们人，我们的灵魂界，就在宇宙虚空各种不同的天界。啊，所以呢，这《安心真经》开示的，啊，一气三千。两仪四象，八卦五行，五种气金木水火土的能量，它在运行的五行是在运行，五种气在运行，人与人之间也有五种气在运行，喜怒哀乐。啊，喜怒哀乐的气运行你我之间，哦，然而如如不动的，啊，也不生不灭的，合起来有五种气在你我之间运行，你跟他，
夫妻之间、父子之间都有五行，所以在座各位从命卦里面，你就可以了解了。王禅老祖五千年来以当下传给我的命卦禅解里面，从易里面就可以看出每一个人他的命卦里面的五行都有相生，有的相克，有的相刑，有的相合，有的是平行等号，所以五种在运行生，两个人与两个人之间的相生相克不合，我一见你就讨厌，再见你就更伤心，要是再见面我就跟你把命拼，哈哈，就是五行生克嘛，了了分明。所以你们要帮助朋友信众大德文，他们要合伙事业，记住两个五行要注意，一个五行属相啊，年与年的相冲相克，相冲的缘分不久就反目成仇，相克了也是会反目成仇，冲又克了更是会结仇，你就不要鼓励他们去合伙。命卦的四爻相冲与相克的，你不要鼓励他们合伙事业，有朋友的缘没有合伙事业的缘哦，这一个两个都是真理耶啊，你们可以去印证一下啊。那好了，生克自化，变化无穷啊，要归本还原，原之璧就天心，如如不动的原天心，太阳里面没有斗争，大家一时努力来放光来普照的宇宙虚空，太阳系的所有星球他们需要的能量普照给他们，所以我们唯心圣教要学习太阳的他的心，他的爱，每个人都有，每个人的心灵的光就是小亮晶晶，有如啊，我们现在嵌入禅堂这么多的光 LED 的光，是由我们吴师兄啊，他布施的那么多光合起来就全部光明嘛，这是一个小灯，小灯泡光明还是有限，全部合起来是光明无限，那我们的心灵的世界，心灵的光就像这样，像太阳。各位同学们，我们脱胎到世间上来，我们有这个身体了，爸爸妈妈给我们的身体，又我们的细胞，每一个细胞有一个小微量的光，小小的灵光，一个整个身上有多少兆的细胞呢？64兆的细胞，整个64兆的细胞的小能量集合起来，在我们心中是一个大光、大的光明的大能量的总团总和，所以叫一个叫做光团，叫做气团，每个人都有。我一直说希望说，哎呀，我们同修修好了，有一天哦，我把电灯全部关掉了，三更半夜在这里都亮亮的，那时候就不得了了。但是
忙啊忙啊忙到目睭就脱汤了，蒙忙啊蒙忙，这不是啊，还是借助啊这灯电力公司的慈悲伟大啊，电力公司他们的智慧才有这个光，所以我们的归本还原要回到我们心灵心安的状态境界，归本还原。所以不是一般说，哎呀，我要回到怎么样啊？变成说，哎呦，胡说八道啦！你不了解身体的结构，你怎么样去回到什么光不光的世界呢？不是这样的，要了解我们灵性，啊，了解我们身体和灵有一个灵性，身体中也有小小微量细胞的光。总合起来一个我们一个小小的小气团的光，但是用我们的爱心可以伸展到无限的空间无限的世界去，所以佛光是普照的，就像太阳那么强的光。 好来归本还原病魔邪气啊，病魔邪气构筑觉醒啊。各位，我们的病都是我们的念所生，病不是由心所生，是念所生。我们的心就是一片的光团，像太阳那么光那么亮，魔界魔昏就是黑暗面。所以易经太极的图呢，这就魔啊，这是神，神是光，神光是佛光，魔呢就是病，黑暗的是魔。每个人的思想都有三路，我恨你，我怨你，所以我们一个人与人之间瞧不起他人的是世界上最可怜的人，你很容易瞧不起他人，真的是最可怜的。当你有一天归本还原啊，归本还原是一片光，所有都是众生，密密麻麻哦，密密麻麻，点点滴滴，点点滴滴的众生都是好，那我们大师兄啊，他呢很喜欢照相，一照相了常常看到哇，旁边有很多密密麻麻，那都是众生，众生有一面光一面黑暗，有时候不一定是神，也是魔也有啊，啊也有光明的是神啊，灵光，但是我们围绕在我们身边的就是那一些我们体内的灵光，视线到你周围，看到你自己的心境，来决定你身边的灵光到底有多少。哦，这即是修道的真意嘛，你要了解啊。啊，所以要归本还原，还原到这个光，你一定要知些法要修。啊，那么点点滴滴，这是经文的字字。这点点滴滴，所以你念越多的经，诵越多经，回向给点点滴滴的灵界，眷亲诸祖灵的时候，共同会发出很强的光，汇集在一起，一切的光团就是神光与佛光，就是归本还原了啦。各位维新贤士，各位同修啊，各位法师讲师啊，及双十法会坛上的列祖列宗诸祖灵，三界万灵众等，阿弥陀佛。
我们继续来为各位讲解《安心真经》。《安心真经》的真言，每一句的四个字的真言，有说不完的真理。每一个字的真言，每一句的真言，它都是归本还原的原字。啊，所以有900句的真言，900句的真言就是，你要成就，就是有一个规律，就是有900点的灵光。啊，900与900的，是900次方，不是3000的3000次方，那有多少？900的900次方，啊，不是80亿啊，太多了啦，9079999的3亿，好像2000多吧，啊，8000多，3亿8000多万，啊，900的900次方，你看有多少？无量数耶。所以宗教的智慧啊，和一般学术的智慧不一样。这是宗教，是由外向内。学术由内向外，学术就给他套山山山，所以给你做无就对啦。你们做大几年才对啊？所以才有学术界学人文人相亲嘛，相互轻视啊，瞎子摸象。哦，所以王禅老祖开示我们，学识你要懂，尤其宗教是未来，宗教的修行非常重要。我们既然来世间了，世间有那么多那么多的84000个烦恼，点点滴滴，你要把收束为一。所以现在安心真经，我是大方向跟各位讲解。维新电视台这个播了72集以后，还是会回归到每一句有多少的真言，人世间有多少，为什么有这一句的真言，和我们生活息息相关的。哦，所以宗教的修行、学术的修行是不一样。学术修行就把它双双出来，让你就无了。再感觉哦，就足伟大的。啊，到时候变成鬼打天的瞎子摸象了，那不是我们每个人来到世间上要找的啦，而是要将外在的所有一切的酸甜苦辣受84000个烦恼，换上哪一个点，把它浓缩归属在哪一个点。所以安心真经的成就心法，离不开反省忏悔与实践，反省忏悔与实践。你的反省不是这一生，你修到这过去生，生生世世的反省。啊，所以换上哪一个毛病，啊，反省忏悔实践，还有一个道法则，就是八正道，依照八正道的法则。所以你们要做八正道的修行法则，你们可以到出版社
啊，我在民国七十五年所讲的，所开示的，有圆悟法师，会进了一两年的时间，一面上班，一面把它汇整集结了一本八正道的修行捷径，你们要的话可以到出版社去请，啊，但是不卖，只有结缘。但是各位要注意，注意呐、啊，啊，人生修行的法宝嘛。所以你从八正道，你才会找到啊，我们所患上的烦恼原点在哪里？所以要归本还原，病魔邪分。够自觉醒啊，你为什么会成为佛？为什么会成为病的魔啊？为什么成为神？会成为鬼？成为灭？鬼灭都有原因呢。我们要去反省忏悔，每个人都平等。地狱里面的众灵，他也有一个新的原点，灵魂的原点，只是没有机会去接受到啊，殊胜的妙法，安心的法门。所以我们七月节鬼节啊，就是目犍连菩萨他的母亲在地狱面受苦，火柴开始开示他啊，就是他的母亲在过去无量劫来再生的时候坚定令受，没有慈悲、残酷、暴力等等的不好习惯，在死了之后自己反省忏悔了啊，而自己就自己坠入十八地狱的苦境，所以救不了。所以目犍连求佛啊，释迦牟尼佛才开示他要行布施，要请高僧大德为他们说法啊，讲佛法，佛所开示的真理啊，让他的母亲能够觉醒啊。所以一个月之内，目犍连尽量用其所有的钱去供养法师啊，去供养来来去去的人的用餐吃饭，来感化他的母亲在灵魂界啊，忏悔说以前在世的时候坚定啊，一毛不拔、刻薄等等的恶劣行为，才会自己坠入地狱受苦。那么他忏悔了，才从地狱里面救出来啊，回归到原来原点，归本还原，就是他的本心啊，他的原来如来的世界回去了，不要再受苦。所以我们每次有法会，水陆法会、阿弥陀佛圣诞法会，接受叩戒来超度你们的祖先啊，三界万灵等等，尤其我们超度了15615姓氏列祖列宗诸祖灵啊，都能听经闻法心生忏悔的时候啊，就能离苦得乐，各自回归自己的净土啊。所以这个宗教和学是不一样的，学术的
就一直在斗在争，相互的在网络上叫嚣叫骂，啊，写这文章到处骂，甚至到法院相告，这是世间学士的悲哀和可怜。所以我们要往宗教、天人圣神的心法去修行。台湾的民，演我心中妙的声。我们再继续开始。所以应该各自觉醒啊，因果业力本质有因啊，应该反省，应该忏悔啊，冤冤相报从无了期啊。各位在灵魂界也好，现象的人间世界也好，过去都过去了，我们要忏悔了。往昔所造诸恶业，皆有无始贪嗔痴。从生与欲诸所生，一切罪障，皆忏悔。这是无上的心法，时时口念的忏悔偈文。但是你不实行，也是没有用，是罪过的。所以安心真经老祖开示，因果业力本质有因，都是因自己所造啊。那么应该反省，应该忏悔，不要再患上这个毛病。忏悔反省过去都是不对的，你要忏悔。什么叫忏悔？将你过去不对的应该怎么样才对，很客观的回来，自己当审判官，审判的过去自己与人结怨仇，到底你跟结怨仇，以你现在的心情来看自己过去的跟他人的结怨仇，对与错是与非，怎么样才对？你要静下来理出一条路。怎么才对？第一，你要向当事人忏悔，你要告诉你的祖先，我什么时候这一件事情是错了啊？告诉你神佛指导灵啊，我是那一件什么时候那一件事情错误了，应该怎么才对？我以后不会再犯，这才是忏悔啊！不然忏悔是怎么忏悔？所以冤冤相报，我们人来世间上不是为报仇而来。我们要学习，你的所有一切，人家对你不对不好，你要反省，一定有因的啦，应该忏悔啊！不要再犯。所以修行就修正过去狭隘的心胸、狭隘的念头，不要再犯了啦。人来世界上，当你睡觉了什么都没有了啦，计较什么？也有也许你睡了 第二天爬不起来了，还计较什么？自己的良心本源没有去找，去计较世间的没有意义啦。所以我们应该忏悔，你错了向祖先忏悔，告诉祖先这个不对，应该怎么样才对，不然祖先跟着一起跟你喊打，你恨祖先就跟你一起恨，你怨抱怨就一直跟你抱怨，这是最不孝的人呢。所以学习能包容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错了我们就反省忏悔嘛，不要再发生。那你当下你的见性
当下成佛了啦，成为有智慧的人。所以从无了起啊，冤冤相报从无了起，我们要把它断掉。好，先施慈悲啊，传授真言啊，消灾解怨。我们的灾都是自己造成的啦，世间的灾也是大家共业所造成的，而这个怨也是自己没有开悟、没有智慧啊，吃你才能够有今天的恶果。若是你有智慧的时候，学习得饶人处且饶人，关怀包容的时候，你就不会与人结怨的啦。这是真理啊，这是真言啊，得饶人处且饶人啊，啊，即可见性。见性就见到自己本来就像佛，老子坐在那边，他也没有惹我们，佛坐在那里没有惹我们，玉皇大帝诸天圣神坐在那边也没有惹我们，我们为什么要去恨他？这都错误了。所以王禅老祖开示我们要修道，要修行啊，修正过去偏差的思想啊，恶劣的行为，偏差的行为，然后努力去做，叫做修行。所以修行就反省忏悔与实践，也叫做修行嘛。啊，所以修行的再伸展四句偈，往昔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重生于欲诸所生，一切罪障罪业，尽忏悔。说以后我不会再犯了。所以我们到任何一个寺庙，到家里的庙，自己的庙堂，相捡起来，你就念四句偈：我某某往昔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重生于欲诸所生，一切罪障尽忏悔。啊，弟子某某啊，什么不顺，什么有冤，什么仇，啊，不知道怎么来解，所以我忏悔。啊，去祈求诸佛菩萨啊，给我智慧，给我力量，给我信心，我能够力行反省忏悔和实践。你有这个原则，我告诉你，你就跟神佛印心，你已经回到他能为什么能成神成圣成贤，因为他过去没有造恶业嘛，所以到最后都成神成神了啦，成贤成佛成道成主，给我们祭拜，给我们供养，我们礼敬嘛。哦，所以老祖真经开示我们的，你要怎么见性？性就我们的习惯嘛，行为嘛。啊，我们的行为本来就很好了，为什么一下子会恨入骨，气得半死？为什么这样起报复？这都是我们错误的观念，没有见地，疑神疑鬼，怀疑别人对我怎么样，怀疑别人怎么样，都一直怀疑别人，从来没有去检讨自己。所以我们在当下的莲座上的那么多的诸正莲，我相信各位诸见莲们当下能够反省忏悔，那么今天我们是恭祝西方极乐世界教主阿弥陀佛的圣诞法会。好，那我们当下见性了，见性就有可救，观世音菩萨王禅老祖才有办法牵引我们。若是我们没有忏悔的两只手起来，菩萨也没有办法把你牵起来，老祖也没有办法牵起来，圣贤圣神也没有把你牵起来，啊，这一起坐在莲台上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净土。那么再来反省忏悔
啊，就最好真言啊，就是念佛，念佛号，阿弥陀佛。啊，这个四个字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啊，阿弥陀佛，这就从反省、忏悔，啊，力行实践出来，成就了一块净土，找到自己的本性，就是我们的还原。说还原就是阿弥陀佛的本尊，所以阿弥陀佛是什么样的法相呢？很简单，你要找自己的本性，念《赞佛记》，阿弥陀佛身金色，相好光明无等伦，白毫婉转五须弥，甘露澄清四大海，光中化佛无数亿，化菩萨众亦无边。四十八愿度众生，九品贤令登彼岸，就是阿弥陀佛四个字的再延伸的记文嘛。而再进一步，佛说阿弥陀经嘛；再进一步，佛说大阿弥陀经；再进一步，所有一切经文，你去诵它啊，那然后你来回向。你的祖先，回向你的祖灵。所以我相信各位同学们，今天在地母至尊的圣诞日，我们以此啊阿弥陀佛圣号真言来回向给我们的列祖列宗诸祖灵啊，来回向给我们的莲座上的十方法界三界万灵。同沾法义，同证菩提，往生极乐世界佛净土啊！祝福各位。